小乖睡醒啦，早上好。球球冷不冷？盖上，盖了点。哟，醒了呀，我把你吵醒了，六 点40了啊。该起床了哈。妈妈，就今天是星期一，我要去上课，你能帮我溜一下球球吗？行，可以。白露是一首诗，是一首韵在古迹的散文诗。球球，溜一会儿再回家哈，外面太冷了，行吗？走吧，回家吧。当初我爱的姑娘还在远方，别人的怀里取暖。我独自一人还在北方的冬天，冬天里呼喊。我用力忘掉我们的时光，在这里祝你安康。别再想念当初他在身边。有多彷徨，分开也不一定很冷漠，孤独也不一定很快乐，谁比谁清醒，谁比谁洒脱，没用的情话别再说，从此以后再没有我。祝你幸福，小乖，你怎么又上来了呀？祝你好过。分开也不一定很难过，孤独也不一定很快乐。谁比谁清醒，谁比谁洒脱？没用的情话别再说。从此以后再没有我，祝你幸福，祝你好过，能不能别走？我忘了说。老师在吗？当初我爱的姑娘，现在在远方，别人的怀里取暖。我独自一人在北方的冬天，冬天里呼喊。我用力忘掉我们的时光，在这里祝你安康。别再想念当初他在身边。哇，71公斤了，又胖了，又胖了，他越想越肥呀、啊！嘿嘿，咱们先喝点茶，我跑去买茶喝。
放一团蜂蜜放里面搅一搅，再拿点奶粉放进去，根据自己想奶茶味儿，奶味儿重一点的就多放点，那茶味重一点的少放点。好了，奶茶尝尝吧，香不香？香。哎，吃这么小时间，你想吃？嗯，好喝，好烫啊。念着，只要不来台风，吴家老爷爷和毛家老婆婆。